Château Andron Médoc 是一支来自法国的红酒。Château Andron 是由七代家族传承的产业，是一家拥有百年历史的酒庄，位于Bordeaux的Médoc地区的中心地带。轻轻起伏的年头和历史，地形出产的雄伟的深色葡萄酒，也因此Bordeaux葡萄酒闻名了几个世纪。Château Andron 也因此卓越的品质和性价比高，享有良好的名誉。这次红酒的葡萄品种是皮薄早熟的 Merlot， 有着更加柔美细腻的质感和芬芳的果香。这支红酒呈现光泽浓郁红色酒体，诱人沉醉。开瓶后有着强烈的成熟葡萄香气，以 blueberry 的香气扑面而来。入口后呈现出典型的波度优雅的平衡，适合搭配烧鸭和牛肉。那么想要这支红酒的话，只要 PM 我们就可以了。 Redefine customer experience beyond expectation。